们要把更多的这个精力转移到麦迪卡的前线。麦迪卡的前线的那块的那个帐篷，现在我们新中联邦这个帐篷是最大的。我们那边战友的，你看多位战友感染，身体虚弱，需要更多的力量进行叫什么呀？护岗、轮班。那么我们把更多的精兵强将都到麦迪卡，然后加上安保夜间的巡逻，把麦迪卡的直播、麦迪卡帐篷的服务、整个的管理、安全质量提升上来，让当地的那个难民从那儿经过的难民享受到最好的服务，一样是发挥我们的作用。所以呢，现在的调整的这个方案呢，就是大巴车要暂停，然后呢告一段落啊，告一段落，然后呢后面根据需要再重启。总之呢，我们这条资源线已经捋顺了，我们这些当地两端的义工合作的 NGO 组织已经捋顺了，都没有问题，随时可以停，随时可以重新开启。然后呢，现在呢是把整个的重心转移到麦迪卡的帐篷那边，让兄弟姐妹有一个好的轮休，让我们的服务质量提升，好吧？这是我们现在的这个战略性调整。